兄弟们，今天8月10号的晚上5点了啊！我发现我这个车衣怎么没扛住啊？破了个大洞。哎，里面的材料一言难尽，便宜是便宜啊，风雨飘摇。来看一下这个，全铝箔的，很厚重。我看看里面，哇，真是一点都没有影响啊，兄弟们。真的，一分价钱一分货，绝对的厚实啊，纹丝不动。这是我的车蜂鸟，之前拍过视频啊，踏板下面还带了一个半固态的电池。那今天它不是重点，重点是车罩子。上海不是台风天要来了吗？那我来看一下车子的情况啊。你看，才半年都不到啊，日晒风吹雨淋的，这都自己都风化掉了。对于晚上的暴雨，我有点担心啊。关键是我前面撕扯这些面料，你看，轻轻一撕就能撕掉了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得换一个。那我这2辆车都是盖的普通的这种10块钱的车罩子，我准备就把这辆黑骑士上用的这个车衣今天给它换了。那换的人家呢是这个叫卡斯顿，拎起来这个厚度重度是能够明显感觉到跟它不一样的。从袋子里面拿出来了，感觉这个才是真铝箔嘛，哇，明显不一样啊，厚太多了。这下面这什么材质嘛？看看它这个外面就是铝箔啊，这个里面好像像麻一种材质一样的，完全不一样。看看这个便宜的，它外面是这样的，它里面就是这样的，很细的那种棉。好，现在我就把这个给这辆 M10给它罩上去啊。这个卡斯顿的铝箔车罩子已经全部上车了，是不是能够明显感觉到它这个就是很薄，它这就很厚，肉眼观看这个质感就差很多。前后还有这种固定的绑带，直接用钩子钩的，我给它绑紧，已经绑好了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后面是这样绑的，前面就是这样绑的。它这个带钩子挺好，直接自己钩自己就行了。这辆 M10 Plus 啊，它这个尾箱我还没来得及装，所以说风一吹就显得鼓鼓的。那我觉得如果它这2个侧边能还有固定点就好了。不过这都不重要，就看它今晚能不能扛住暴风雨。它我真是有点担心啊，太单薄了，看上去。又看了一下轮度，全都停了。兄弟们，现在是晚上的10点钟，我出门来看一下这2辆车什么情况啊？风很大，雨没有风那么大，这个薄的随着风雨飘摇。这个是40块钱的，好像岿然不动啊，它的摆动幅度比我这个要小多了。等到后半夜，我通过摄像头再来观察一下。兄弟们，现在是12点，我又看了一下我那个监控屏幕啊，在右上角的这个银色发亮的，就是卡斯顿的这个屏幕中间靠下的雨罩啊，就是10块钱的，看到吧？整个这个就像在跳舞一样。哎呀，我担心我的车，但是那个却不怎么动，看到没有？待会儿我到时候晚点再看一下是咋回事。现在是4点半啊，不太放心。又打开监控看了一下，依旧是左上角的这个布，它不太动啊，说明它的材质非常厚实，能紧紧的压在车身上。那这个正中下方的蓝色的呢，这个雨罩呢，它就相对来说比较薄，总体看起来还是左上角这个更加可靠啊。